今天花5块钱买了这么多的小米椒回来，最近的小米椒啊，价格还是比较便宜的。记得在我们这里，每一年过年的时候，小米椒都卖到了20几一斤，最高的时候价格达到了30。那么对于无辣不欢的人来说，没有辣椒的菜怎么吃都不香，而过年的时候价格比较贵，又不舍得买。因此每年这个小米椒大量上市的季节，我都会囤上许多，这样一来，过年的时候就能吃上新鲜的小米椒了，而且价格也便宜，比大棚里面的小米椒吃起来口感也更好。但是很多人都不知道小米椒怎么保存，一般都是直接放冰箱，但是那样保存出来的小米椒要么都已经干瘪了，要么已经吃不出辣椒味了。今天教你一招，保存1年都还新鲜，吃起来口感和新鲜的一样，颜色也不变。大家好，我是小孙。首先我们把准备好的辣椒将里面坏掉的有虫眼的挑拣出来，因为像坏掉的辣椒，它不仅没有办法保存，而且也会影响到其他辣椒的保存时长。除此之外，也要把有虫眼的辣椒挑选出来，有虫眼的辣椒也很难被保存。全部挑选好后，现在我们进行下一步操作。生活中很多人在保存小米椒的时候，或者是其他辣椒的时候，都会选择把后面的这个辣椒把给去掉，那样的话就不对，因为我们的辣椒把直接去掉后，里面的水分就会流失，这样一来辣椒就不新鲜了，放得越久越难吃。这就是为什么你保存的辣椒不好吃的原因所在了。正确的做法是，这个辣椒把我们要去除，但是去除的时候也是有方法的，并不是用手去把它完全掰掉，而是用剪刀沿着这个根部将它剪掉，要把这个把留在上面，这样咱们的辣椒才是一个完整的辣椒，既可以防止辣椒脱水，同时还可以防止空气进入到辣椒的内部。因为只有我们的辣椒保持完整性，这样的辣椒才可以保存更长的时间。每一个辣椒我们都要把它的顶部剪掉，这样在后期保存的过程中也更加的方便。我们这样把它剪掉的话，也有利于辣椒保存更长的时间。剪好的辣椒把它放进碗中，这个时候我们往里面加一点盐，再加一点点食用小苏打，然后加入清水进来，用手轻轻的搅拌搅拌，让食用盐和小苏打充分的溶解在水中。小米椒虽然非常的辣，但是也会长虫子，同时也会喷洒农药，并且它的表面也有大量的脏东西。像这个辣椒你看看非常的脏，我们用手一搓它就能搓掉。所以说想要辣椒保存的时间更长，我们需要先把辣椒表面的脏东西去除干净。搅拌均匀后，我们把辣椒放到里面浸泡10分钟。10分钟后，现在我们的辣椒就已经浸泡好了。可以看到被浸泡过的辣椒上面的脏东西，我们用手轻轻一搓就掉了。现在我们就一个一个的把辣椒清洗干净。相信很多朋友看到这里就知道为什么我们的辣椒把不能去掉了吧？因为如果从根部将辣椒把去掉的话，这样一来我们在浸泡的过程中，脏水也会进入到辣椒的内部，这样一来我们的辣椒就越洗越脏了。表面上看起来洗得非常干净，实则里面却非常的脏，反而不利于辣椒的长时间保存。洗好的辣椒我们给它控水，放进另一只盘子里面。看一看洗完的辣椒，这个水非常的脏，里面有许许多多的黑点点，还有一些虫卵，所以说把辣椒洗干净是很有必要的。接下来继续换2次清水，
将辣椒彻底的冲洗干净。这个时候我们再来洗辣椒，直接用手这样抓一抓就可以了，因为之前都是一个一个仔仔细细搓洗的，现在主要就是把表面的食盐还有小苏打完全冲刷干净即可。像这样我们的辣椒就完全洗干净了。洗干净的辣椒我们控水，将它摆在大一点的木板上，将辣椒均匀的铺开铺散，这样可以有助于表面的水分更容易更快的被晾干。我们要知道，不管保存什么食物什么食材，水分是最大的敌人。有水分的话，不管是什么东西都特别容易坏，特别容易烂，辣椒也是如此。想让辣椒保存更长的时间，那么就一定要保证辣椒是一个非常干燥的状态，上面不含一点点水分。那么想要辣椒干的速度快一点，也可以用厨房纸巾把它表面多余的水分先吸收一部分，这样晾晒起来就干得更快了。因为我们要保存新鲜的小米椒，所以不建议放到太阳下面去暴晒，那样会晒干水分，而是要放到阴凉通风的地方，将它表面的水分晾干就可以了。接着准备2个塑料瓶子，矿泉水的瓶子最好了，自己家喝了的，只需要用水简单的冲洗一下即可，水不需要灌满，灌上一点点就可以了。然后盖上盖子，这样不停地晃动2下，把瓶子里面清洗干净。接着打开盖子，将里面的脏水倒掉，然后铺上一张纸巾，把瓶子倒立放在上面，将里面的水分完全控干。这个时候辣椒上面的水分就已经完全晾干了，现在我们就可以开始来保存了。我们先把这些辣椒全部抓起来，把它装进一个大盆里，这个盆子一定要干燥，无水无油。现在我们往里面加一点点平时炒菜用的食用油，熟的生的都可以，但一定要是完全晾凉的油，不需要太多，一点点即可。然后用手抓拌均匀，让每一根辣椒上面都均匀地裹上一层薄薄的食用油。食用油在生活中的用处主要是用来炒菜烹饪，同时还可以让我们菜的颜色看起来更加的好看。但是保存辣椒的时候加一点点食用油，这样可以让食用油在辣椒的表面形成油膜，也可以叫做保护膜。而这一层保护膜就可以防止辣椒里面的辣味以及它的营养成分和水分流失，同时还可以延长辣椒的保质期，防止空气中的水分进入到辣椒内部。抓拌均匀后，我们可以看到每一颗辣椒都红红的，并且表面非常的富有光泽，像这个样子就可以了。接着我们把刚才准备好的2个塑料瓶取过来，把这些辣椒一个一个的放进塑料瓶里面，装到9分满的样子就可以了。全部装好后，现在我们把盖子拧紧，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把它放到冰箱里面，一定要放到冰箱的冷冻室。很多朋友可能就会有疑问，把它放到冷冻室里面，那小米椒会被冻在一起吗？你们放心，绝对不会冻在一起的。那么像这个就是我去年冻的辣椒，到目前为止已经是1整年的时间了，之前是冻了3斤左右，现在就只剩下几个了。而且我们可以看到，虽然是去年这个时候将它保存的，但是依然可以发现这个辣椒是粒粒分明的，根本没有粘连在一起。每一次我们要用的时候，用多少拿多少，看看这个小米椒的样子是不是和新鲜的一样，没有出现干瘪脱水的情况，非常的水润，就像我们新鲜辣椒一样。由此可见，这个保存小米椒的方法真的特别管用，你也赶紧试一试吧。